2024两岸青少年书画大赛19日在北京启动，大赛以龙形达达、心心家国为主题，以书画竞赛形式，分类别、分年龄组织两岸青少年共同参与，总决赛优秀作品将在大陆各地与台湾地区进行巡展。发布会上，主办单位表示，两岸同胞同根同源、同文同种。 中华传统文化是增进两岸同胞沟通和认同的桥梁和纽带。举办此次活动是聚焦新的文化使命与任务，推动文化传承发展，促进两岸同胞心灵契合。我觉得书画是我们中国文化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载体，而且这次的主题呢是针对青少年儿童。通过这样的一个活动呢，它可以让我们重拾我们对文化的记忆，而且对我们中华文化的这个传承呢，应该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。